吧。你看哈，这个人认为就是说，好像世人都往这边走，嗯，你走一个反向的地方啊，对呀，反而是对的。最近我拿到一个耳机的世界专利，哎，对。我就跟 Apple 走反向的路线哦。Apple 不是那个 AirPods 对降噪对有没有？哎，降噪你戴着在马路上走走危险，喇叭救护车来你都没听到，砰！所以他就是追求声音的更完美。好，大家都往那里发展，对我相反，我的耳机戴着，嗯，旁边的朋友叫你，你听得到，好，然后听不到里面的音乐，对。反向思考，反向设计，啊！你们做这助听器被冲上。